聊，不知道吴亦凡哥哥在干嘛，要不然找吴亦凡哥哥去玩吧，这几天都老想他了呢。而且我俩也有青梅竹马，嘿嘿。康康问问妈妈同不同意跟他玩去。妈妈，我今天可以跟吴亦凡哥哥出去玩吗？当然啦，宝贝，去吧去吧。嘿嘿，好的，谢谢妈妈。路上要注意安全。我知道了，妈妈。嘿嘿，快好几个星期了没有遇见吴亦凡哥哥了，不知道他在干嘛，有没有想我话说回来，以前我和吴亦凡哥哥都是他来找我玩的，不过这几个星期怎么还没有回来？算了算了，还是看看他在干嘛，问了就知道了。一白，你怎么来了？笨蛋，吴亦凡哥哥，那还不是人家老担心你，这几天怎么没有找我玩啊？我以为你出什么事情了。哈哈哈，我能有什么事情？要是有了，我第一时间告诉你。那吴亦凡哥哥，你种的什么树啊？还是粉色很好看。这么多年了，我还不知道你喜欢粉色吗？就是樱花树，也就是约定树呢。等这个树长大，我娶你回家好不好？啊，这恐怕是真的够呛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过几天要去外国留学了，怕你等不到我回来。笨蛋，只要你出国回来，这个桃花开了，我娶你，不管你什么回来。嘿嘿，太好了，那就是我们约定了。还是家里的卧室就是好。听说吴亦凡哥哥的学校好像很近，而且这么多年了，不知道吴亦凡哥哥会不会记得我啊。对了，不知道樱花树有没有长大啊，好期待。要是我没有出国留学，我们应该早生猴了，哈哈。万一他在学校有喜欢的人怎么办呢？算了算了，还是不要想歪了。一白，我要相信吴亦凡哥哥，我丢，长那么大了，看来我出国留学很久。哇，好漂亮呀，哈哈，赶紧找吴亦凡哥哥去。这就是吴亦凡哥哥的学校吧，这么大。那个同学你好，你认识吴亦凡吗？哦，你在找我吗？同学，我刚好路过这里。吴亦凡哥哥，你还认识我吗？你是吴亦凡，还记得一白吗？一，认识。二，不认识。未完待续，火了踢我。嘿，你居然回来了，那我们什么时候订婚？袁泉哥哥，我们不是已经在一起了，学校公认的啊。呵呵，我可没有说，你编制的东西我怎么不知道？小蔡，你是不是喜欢我都犯花痴了呀？不是的，袁泉哥哥，你不是之前跟我们家大姐说好了吗？是那个天天放着大小姐的公主病吗？我可没有跟她在一起，我都没有碰她过，只是你们胡言乱语而已，天天造谣不觉得恶心吗？原来大小姐天天跟我们说跟袁泉在一起都是胡言乱语的。袁泉哥哥，你怎么不跟我们大小姐一点的面子呀？我现在谁都不想跟谁在一起，我只跟在我面前的女孩，她就是我一直在等十年的女孩。她有什么好的？穿衣服一看都是穷酸样。不用管她，一飞，你愿不愿意跟我回家娶你？那个，我勉强先考虑考虑，回去下课的时候再告诉你答案好吗？好，去吧。哇，这就是我心中梦幻的求婚吗？但是现场好像有点闹大，而且他们口中的大小姐到底长什么样子？而且是学校官配的。算了算了，下课就直接答应她吧，毕竟我们都等了十年。袁泉哥哥，大早上外面这么热闹啊！你走开，能不能别恶心我好吗？害得你把我家媳妇儿整跑了。啊，我面前不就是你媳妇吗？我怎么会吓跑呢？要是你真心喜欢那个女孩的话，恐怕你爸爸的公司需要我的合同才能拯救你们家公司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不行，我赶紧把我的答案告诉他。为什么外面这么热闹，在我的视角怎么看不见？哇，下面都在祝福99，不知道是哪一个小情侣呢？什么居然是袁泉，上一秒在跟我求婚，下一秒居然绿我。袁泉，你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明明上五名。废话，我才是袁泉的未婚夫，你这个小贱人。所以袁泉他说的每一句话都是真的吗？是，是的，没错，其实上五只是单纯玩玩你而已。什么，我等了你十年，你小时候咱俩都是青梅竹马，我终于看清这个人渣了，浪费我十年的青春。行，我不能这样对不起他。袁泉哥哥，你怎么啦？小蔡，谢谢你的喜欢，但是你的威胁真的很大，你永远替代不了一飞的。你还不懂我和他之间的十年约定是什么感受？他这个老巫婆比我比什么？要是一飞是当年的我话，你肯定会爱我。你的自私太可恶了，怪不得没有人追你。你要是在我面前走的话，那些面子我怎么待下去？你又在意钱和帅还有面子吗？袁泉，你要是走的话，小心你爸爸的公司。我又不是他的工具，人破不破产无所谓，跟我一毛关系都没有，所以别打扰我的生活了。不管你用什么威胁我，都不会再爱上你。袁泉这个大渣男，以后再也不跟他玩了。为了一个女人居然抛下我，整整浪费我十年的感情。我一飞发誓绝对不跟他说话，必须把离我的这个事情告诉袁泉他的妈妈。那个一飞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骗你的。你还有脸找我？你的脸皮可真的厚啊！你浪费我整整十年，你还想来干嘛？不是你想的那样的，是小蔡他威胁我的公司，而且我和他的对话都一遍一遍录下来了。要是直接跟你在一起的话，我也没有证据，他肯定还威胁咱俩。是真的呀，我错怪你了。笨蛋，我怎么会忘记咱俩的十年的约定呢？现在我们回家。回家要干嘛？当然是娶你回家了，笨蛋。这么快吗？我还没有准备好。好了好了，只让咱俩的母亲家长同意，我们直接去领结婚证。那小蔡怎么办呀？感觉这样对待他不太好吧？不用管他，因为他就是害我咱俩的信任了。
源泉哥哥，您这样你的公司真的不要了吗？为了一个老巫婆。你还现在威胁我，咱俩的每一句话我都录在笔里面了。你要是再打扰我俩的生活，我就把那个录音直接放在法律上。原来小蔡都是一直装的，根本没有跟源泉在一起。就是原来小蔡才是小三呢。看来我们都误会一菲了。怎么样一菲，这样你就安心了吧？这下我可以娶你回家了吧。一凡，你确定是今天吗？而且我刚回国不久。确定一白，而且我们都以前10年前答应好了，不管他们还是拒绝还是同意反抗，我们都要在一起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一起去吧。放心，他绝对会同意的。你为什么这么敢确定啊？你哪来的自信？自从你留学了后，阿姨天天念叨你了，而且她说回国必须要娶你回家，不能娶别人。切切切，妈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当然在念叨你和吴亦凡结婚的事情了。学校有人欺负你吗，闺女？没有没有，怎么会呢？我又没有惹任何人，吴亦凡哥哥在学校对我都挺好的。所以一白，你什么时候跟吴亦凡哥哥结婚了？我们家的吴亦凡自从你留学之后一直在念叨你娶你回家呢。哈哈哈哈，是啊，我们家一白天天在外国在念叨，而且还有很多出名的小哥哥也在追他，他都不同意，一直找吴亦凡哥哥。哈哈哈，妈妈不是说回国时候不让说吗？抱歉，这不是急让你们给我们生。那个吴亦凡和一白，我和阿姨还有事情要说，你们先出去一下吧。你们要说什么呀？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哎呀哎呀，出去出去，咋这么不听话呢？别说吴亦凡他俩会说什么呢？我不知道，但是我想问你一件事情，你刚才妈妈说的真的假的？啊，倒我知道了，你这一半天都不说话就是为了这个吗？切，那不然呢？过来过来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什么事情呀？神神秘秘的，好奇怪呀。哎呀，过来就知道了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